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古朴勾陈，我是王香如。在本期节目当中，将由我继续为大家介绍由陈祖德九段编写的中国围棋古朴经界大戏系列丛书之八当湖十局。这盘棋呢是当湖十局的第五局。那么陈老评价这盘棋的范希平发挥非常出色，是非常值得欣赏的一盘名局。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下。本局是范希平的白棋先行挂角。尽管这个坐子围棋跟我们现代的布局开局非常的不一样，但是在我们看了这几盘棋之后会发现，其实这个先行的一方在右上角行棋这样的一个理念呢，是从古代其实是沿用到今了。那么黑棋拆，白棋打飞，黑棋在这个白棋大飞了之后反挂，这个下法其实按照我们现在对于这个棋的理论上来看是认为有些过分的。那么毕竟白棋已经有了一个子，但是在古人的眼里面，这或许是一种非常积极的走法。白棋拆过来，这同样是一个拆分，然后黑棋大飞手脚挂，又形成了一个大飞，仍然是选择跟右下角同样的形状。在白棋大飞了之后，黑棋也挂过来，很有意思。白棋呢也选择了一个逼过来，可见啊，这样的下法在古人眼里面是非常正常，也是一种流行的选择。接着呢，黑棋也同样是大飞，这个时候盘面上左边的这个拆和右边的拆都非常大，那么白棋选择的是走这个，但是黑棋呢并没有是选择走这边，可见在古人眼里面啊，这样的棋并不是一定要去马上选择的，而且在左上也同样有一个相同的形状，所以实战呢实相下啊，它是直接从这边跳起来。那么这个跳的意思啊，是代表着古代棋手的这种行棋的一种思路，就是说其实啊，他是想对于这个子做出一些声援，那么直接跑出来的话会显得这个交换啊，白棋似乎得利了，毕竟白棋是带着木数，你是作为没有根的这样一块棋漂浮在中间，所以黑棋通过从这边单关跳起来来作为对这个子的一个援救的方式，也比较有意思。那么白棋呢没有在这一带跟着走，暂且是。那么其实从这一带走过来的价值是非常大的。那实战的范希平他选择先在这边拆二，跟黑棋交换，这两手棋可以看作是一个剑合，双方一人一个。那么白棋先行的话，他选择这边显然是认为这边的这个行棋可能会对后续的下法更加的有这个作用，也确实如此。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个情况，下方这个子和这两子是作为一种持续的作战和斗争的状态，所以显然白棋把左边走厚一点会对今后的这个作战也许会更加有利。那么接着白棋从这边飞过来，这也是对于黑棋这个子做出的后续的一个反应。那么这个下法其实在古代啊，它是我们古棋当中啊，古人把这个下法是称之为逼关制边。简单来说，这个意思就是你这个单关跳的时候呢，我从这边飞过来，
要求呢是对你这个字以攻击的这种形式来制住你。接着黑棋压，白棋尖。黑棋的这个搬砖啊，从我们现在的这样一个对棋的眼光来看，似乎如果你一定要选择在下面走棋，那么可能放在这儿这两手棋予以保留，对黑棋来说此后在脚上的这个活动空间和头绪会更多一点。可是呢，实战啊，这个下法也代表着古棋当中古人对于这个局部的认识，他们反倒是认为这个棋一定要走。我们在前面看到的几盘棋当中也是，即便当时的实战是选择单立下来，此后我们的先贤们也会花这样的一个手术去进行交换。接着白棋，那么对于这手棋来说，首先这个形状白棋脚上肯定是存在着一些味道的，但是这手棋对于范希平和施湘夏他们都有一个相同的观点，就是认为如果说长一个的话就会显得缓一点，所以愿意搬，强调头，也同时呢告诉黑棋我要最大限度的攻击或者吃掉你。所以黑棋来说，其实现在是要顺着这样的一个方向行棋。那么如果说强调往这边跑，那么这个头如果一旦被白棋长出来，那整盘棋的这个控制可能就都会落入到白棋的掌控当中。所以我们下棋啊，并不是说以逃出自己的死这个孤棋为最终的目的，或者说被吃的少就是最大的胜利，而是一定要时时刻刻都掌控着全局的这样一个整体的这样一个情况。白棋的这个连扳显然也是非常强硬的一手棋，那如果说退的话，可能黑棋就算了，再压。黑棋之所以啊能够这么大方的让白棋把这个子吃到几线上呢，吃上五六线上，那么是因为这个角上呢有位白棋是个大飞手角，这以后点一个和加过来，角上白黑棋都还有这个出棋的余味，所以黑棋之所以这么下啊，是因为在脚上保留着活动的空间的同时，把这个棋走后以后从这一带阵头过来，黑棋的一个预想图，那么他把这个今后的这样一个获利的点转移到下方，这个以筑起的一道后势为先决条件来攻击你。所以我们棋友们要了解到，其实我们古人虽然他们可能在布局的理念上有很多跟我们不一样的地方，但是对于全局的这样一种判断啊和这种形势的抉择，他们的这种棋理是非常清楚的。也就是说黑棋的这个后势啊，后势我们一定不是拿来围控，而是要尽最大可能的去发挥它的作用来攻击对方，以此来获利。因为我们都知道，如果说你插二为控，你获得的价值是非常小的。那白棋这手棋非常凶猛，那么黑棋这个时候应该做出怎么样的一个反应呢？实战呢，黑棋先加一个很机敏，看看你怎么下。那如果说你退让，我这个地方留着一个度过，我可能在这边的下法就不一样了。白棋不管三七二十一，我先立下来再说，看你给出什么样的一个反应。黑棋断，那么接着呢，白棋的这个贴啊也是非常的机敏，因为这里有了一个扳以后再贴，下一步这个断就变得非常的明显，也是很严厉的一手。交换了一下以后呢，白棋看似啊这个棋撑得很满，但实际上呢仔细一看，似乎黑棋也没有明显的这样一个非常有力的这种突围的手段。
即便是你黑棋这块棋变成了一道外势，但是白棋如果说这块棋获得可观的实地的话，显然这个棋还是应该说作为白棋一方是可以满意的。更何况现在黑棋的这个外围跟刚才白棋长黑棋压过来显然是不可同日而语，因为这个地方黑棋残留着这个气景啊，比如说这个点还有这个长都是很大的这样的一个价值。所以现在黑棋呢要在这里面动脑筋了，碰过来。这个碰呢是非常有意思的一手棋，也充分体现了我们古人对于这种棋形的非常敏锐的这种捕捉能力。如果说白棋，我们想一想，如果长一个的话，那么显然黑棋这个长先手，然后再一扳，你扳的话为虎，你哪怕吃掉这个子，目数价值就太小了，黑棋把这个角上一活，这肯定不是白棋所能接受的。那实战呢，白棋扳到这儿，大概是最强的一个应对。可是当白棋扳的时候啊，石墙下的这个拖和白棋长的交换似乎有点令人感到这个摸不着头脑，因为这手棋从后来的结果来看可以算是一手比较亏损的棋。毕竟我们在对方空里面行棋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个棋是否损目。首先这两步棋交换就是里和外的交换，白棋在这里多一个子显然是对外围更好，而且如果说吃掉黑棋的话目数也更大。但是从后续的这个过程当中来看，黑棋的这个交换并没有为后续进程带来有效的这样一个作用，那么显然这手棋亏了。我们再来看黑棋这手棋什么意思呢？白棋扳了之后石墙下打吃再一断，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出问题的所在了。由于白棋这个上方气紧，没有过多的选择，只能接住，然后这样一虎。在这个局部呢是这样的，黑棋以后可以从这里一虎，白棋如果走这个的话，这样白棋都打掉，然后走这黑棋一打会产生一个结争啊，白棋基本上是应该把这个打掉最稳妥。白棋吃，黑棋翻打，这样在脚步会有一个打结。但是黑棋现在这么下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啊，是白棋先提结，也就是说，这按照我们现在的棋理来看啊，出棋无结。所以黑棋在棋盘的其他地方找不到相同价值可以匹配的这样一个劫材，那么索性呢这个棋就先保留，给白棋留着这么一个打劫，一个定时炸弹，然后把这个抢出来，这手棋的价值非常大。所以其实从这样可以看得出来，黑棋当初这两下交换显然是欠妥的。即使这个角上有一个劫，但是白棋仍然没有选择补回来，而是把这手棋长出。这手棋的这个价值是非常之大啊，这样长了以后对于这个子的这样一个接应也起到有效的这样一个作用。那么黑棋下得很凶啊，他想这个棋我脚上先拿住，我先留住这样的一个结争的可能性，在此之前啊，我要尽可能的在外围便宜你，比方说这一拐确实是让白棋很难受的一步棋。如果说吼一个的话，那么显然这个就被便宜了，但是你不走呢，被黑棋扳进来了。所以与其如此啊，白棋想我既然在这里补可能会心情很差，即便走了以后脚上还留着一个结征，那索性呢我就吼一个把脚上的问题补好，但是也给黑棋留了这个扳进来这样的一个选择。
我们可以看到这棋白棋是不能断的，因为呢黑棋有小尖。那下成这样，白棋在这一带呢就不做过多的纠缠，跳出把这三个子处理好。然后黑棋飞一个，试一下白棋的应手。下到这里的话，应该这个棋还算是白棋可能稍稍优势，但是还属于棋局尚早，这个国家尚未统一的这样一个情况。但是接下来此后的这个白棋的下法就非常的精彩，我们也可以感受到这个范希平这种天才的这种构思啊。我们看一下白棋是怎么下的呢？这个时候白棋先靠，跟黑棋搬交换，然后再加过来，看似平淡无奇的这两下交换，实际上包含了非常多的这样一个构思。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实战的这个进程啊，黑棋冲一下接上，然后白棋长，似乎也没有什么太过于奇特的地方。但是我们仔细看，如果这个次序我们把它倒过来，假设白棋不先走这个，而是直接加一个，那么黑棋当然也冲。那这个时候啊，如果你白棋还要想从这边靠，那么黑棋说对不起，不可能再让你这么舒服了，一定是断上来，这样跟刚才的棋形就出现了非常大的区别。黑棋即使不抢到这个头，只要把这长出来，但是我这里先把你断开了，一旦断开以后，这个子的处境就会危险很多。所以白棋先交换一下，然后再这么下，这样交换了之后顺道的一长就变成了给黑棋没有多这个。那么这还不是最精妙的，我们再往下看，黑棋长头似乎是必然的一个选择。接着呢，白棋这一飞，我们可以看到白棋对于这个子的处理啊，不是简单的从一开始就把这个跳出来，而是先把自己尽可能的中间走后，尽可能的做好这个前期的准备工作，然后从这飞是以进攻你这块棋啊为这样的一个姿态来要求连回这个子，非常的凶，也非常的大胆。可以说黑棋这块棋，我们从我们的印象上来看，连得这么厚，一个接一个并在一起，这毫无疑问是块后势啊。你白棋居然就靠寥寥数子这么单薄的这么一个子力就想来攻击我，但是仔细一看，似乎白棋这样的招法又是具有它的可行性的。我们接着再来，黑棋拆过来。那接着呢，我们再看啊，实战白棋的这一拖，这手棋跟此后的这个后面的下法得到了这个陈老的这个高度的赞扬啊。我们先来看一看这个棋拖一个什么意思啊。我们再摆两步，实战黑棋小尖，那么白棋虚加。各位，如果说我们没有经过这个这样的一个解析，或者说没有看到这个高手的这样一种对于这个局面的这种可以说是对局势的这种解说或者说是诠释的话，也许在看到这两招的时候会感觉有点摸不着头脑，不知道这个高手的意图在哪里。那么我们现在就来看一下，首先我们要强调的是什么，白棋的最终意图就是想要以这种方式达到这个子上面这中间，但
但是这个棋啊，作为黑棋来说是不会这么轻易的就让你达到目的。如果实战白棋直接走到这儿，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会形成怎么样的一个结果啊。大概黑棋会拖一个，各位不要小看这个拖一个。首先如果你白棋搬在这边的话，我一断，你打吃，从上面一打，这个变化呢，这个局部的变化非常之复杂。但是应该我们非常感谢陈老，他在这个局部啊，如果没有这样一个解说，我们或许很难够理解这个高手这么两步棋如此深远的这样一个意图。我们可以看到白棋这样交换了以后，走这个黑棋上面一打，即使你吃掉两个，中间这块棋已经不对了。那么排除了白棋从这边搬下来的可能，那么我们给白棋换一个方向，走这边，这个时候呢，黑棋就不是从这里端的，还非常巧妙，可以先在这里点刺一下，白棋没什么脾气，大概也只能接住，然后呢再从这儿一尖。这样我们可以看到啊，白棋两边都面临着冲断，怎么办呢？如果你接这个，那么黑棋还可以先退一下，把自己的眼位丰富了，然后再从这边一断，你挖一个打吃了一长，白棋仍然是两块棋，可能是必然有一边要被黑棋吃掉了，所以这也是白棋不能接受的。那么说了这么多，白棋的这一拖究竟能够给这个图带来怎么样的一个帮助呢？我们来看，如果黑棋正常的下法，如果搬这个我们就不说了，这个白棋最高兴了，因为你这一段就是你无论吃还是爬或者打掉都非常快非常轻松的把自己的这个形状整好。那么黑棋可能会考虑走这个，那么这个时候白棋不是退的，如果你退的话还是要被尖断，白棋再走过来，这个棋就很有意思了。我们可以看到，如果黑棋还是按照刚才这个反，这个交换啊，这个变化图就会发生巨大的转变。白棋一顶，你如果断一个，我一吃，走过来，这个时候一断，我们会发现这两下交换使得黑棋这个地方有个断点，但是如果你要补断的话，你又必须打掉这一下，但是打掉之后呢还得再面为眼位，这个时候白棋再一打，跟刚才被黑棋翻吃到这儿完全就是不一样的结果。所以这也就是白棋的意图。看了这个变化以后，我们会不会因此啊，对于这个古人的被古人的这个非常精妙啊，非常深远的这个计算力所折服？那么其实我想说的是，这样的一个棋啊，很多时候我们作为一个旁观者来看，或许更多的时候会觉得很多棋都是必然的，但是一旦我们坐到棋盘前，你是作为一个对局者，你会发现棋盘如此之大，这么多的选择，应该去通过怎样的一种方式来决定最终的这个落子点，其实是非常非常为难的一件事情。那么在基于这样的一种考虑之下，你不但需要很强大的一个计算力作为支撑，同时呢你还需要非常精妙的这种第一感。那很多时候我们说形容一个棋手他有天赋，说他这个有天才的这样一面，其实也正是在说他对于这种棋的这种第一感，第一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刚才说到棋盘如此之大，你每一手棋选择如此之多，
算，每一步棋都计算了如此多的变化，显然是不可能也不现实的。那么只能依托于你对棋的第一感来做一个尽可能缩小你选择的范围。那么这个第一感当然是非常重要，其实也正因此体现出来我们这个清代的这样一个大国手范希平他对于这个棋天才的一面。也确实如此，这两位对局者啊，范希平他的这个优点在于他就是棋风啊非常的灵活，经常会有令人拍案惊奇的这样一个这种棋局的构思，但是呢他的这个短板也非常的明显，就是他下棋啊非常容易走随手棋。就是前几天其实说个就是轻松的，前几天跟朋友们也在聊到这个古棋，在想几个就是包括我们这个棋圣黄龙士究竟是哪一位这个先贤水平更强，那么这显然也是朋友之间闲话来讨论的问题。但是说到这个棋风也确实如此，感觉上这个范希平他的这个优点和这个他的缺陷啊都是非常的明显，也是一个个性鲜明的一个棋手。但是相比师湘夏来说的话，在这个细节方面啊就是要比范希平谨慎的多。那么在这个清代啊，这个陈兰如啊也曾经评价范希平，说他这个灵变过龙士而细密逊之，这意思就是说他的这个棋风啊灵活程度要比之前的棋圣黄龙士要更加的灵活，更加的善于去掌控这个局面，但是在细节方面的话就不如黄龙士这么谨慎。其实放在师湘夏的身上也是如此，师湘夏的风格呢就是如我们所见啊，他的风格就像一个非常缜密的一个蜘蛛网啊，每一条线路都非常的清晰，而且都是经过自己非常深远的这个计算之后而来的。那么应该说这两位棋手这种风格来对弈这十局，一定是会留下给我们这么精彩的这样一个千古的这种精彩的对局。那么以此呢也可以作为这样的一个看点啊，我们棋友们可以从这些方面来出发，来细细的观赏我们这个如今能够看到的这么精彩的这个当湖十局了。那实战呢我们可以看到白棋的这个构思非常的精彩，而作为黑棋来说显然也是洞悉到了对方的意图。那怎么办呢？小尖是黑棋做出的反应。那么如果没有强大的这个计算力做支撑的话，白棋面对黑棋的这个变招可能一下又不知道该怎么办了。但是白棋实战做出的这个反应虚加又是非常空灵的一手棋，这也确实如陈老评价，这是天才的构思，惊艳绝伦，可谓光芒四射。作为黑棋来说，现在必须要选择一边冲，那么实际上冲这个白棋呢先巧妙的搬一下再搬过来，这样黑棋没有半点的脾气，只能把这个棋接回来。如果说黑棋反击，我们来看一下，如果断一个是此时最狠的下法，但是是否成立呢？白棋大吃，黑棋接住，白棋先在外围滚包一圈，然后收气，仔细看一下，应该是黑棋气不够，大吃收住，挤住，搬的话就一吃。所以这样的话黑棋是不成立的，这个变化图只能接回，这也是在白棋的这个预想图之中。白棋当然是要把这个粘住，这样呢棋局又进行到一个非常难解的这样一个状态了。黑棋断上去，这也是当然的一手，打吃，
我们可以看到白棋在这个时候啊，自己每一个残子它都要尽可能的发挥作用，这个先打吃把你这个子走重，也把你的气撞紧，黑棋不甘示弱。这一小尖也是黑棋给出的一个态度，白棋打，再贴一下，长气，从这边包吃。我们可以看到，作为白棋来说，此时这块棋究竟啊，是把它当做怎么样的一个状态，完全是依照棋局的这个进行，非常顺势的这么去下。如果说到了该气的时候，白棋就会在其他的地方获得有利的这样一个获利的这种方式之后呢，就选择弃子了。那现在呢，白棋认为这个还有利用的价值，还在缠绕着黑棋这三个子，因为它的气很紧。那么黑棋跑出来，白棋回过头来再吃，兜了一个大圈，怎么会发现白棋吃掉这三个以后，基本上中间这块棋暂时是不用担心它的这个死活问题。那么下面这四个子跟白棋黑棋的这五个子的处境，看上去似乎还是白棋要更好一点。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局部，整体来说肯定是白棋占优的。黑棋补断，黑棋如果单纯在这边补的话，这里再被白的退回来，两边全部走好，这个局面可能黑棋就进入到安乐死的状态了。走过来强调你这块棋没活，白棋先退，这两下交换，从心情上来说还是从目数上来说都是非常愉悦的。跳出来，在这一冲，黑棋挡不住啊，黑棋如果挡的话，这里一断不行，接住顺势再冲过来。看上去黑棋是一个支离破碎的状态了，但是实际上呢，黑棋还是可以依靠自己非常缜密的这样一个计算啊，去继续下。所以我们在看这个当胡时局的时候，会发现这两个棋手啊，无论是哪一方占优，我们从棋局上来看，从过程上来看，都是占优的局面，但是仍然是一盘非常复杂非常难解的这种情况。所以这也正是这个当胡时局的精彩之处了。白棋小黑棋小尖先把这块棋补活，接下来这个问题就是双方怎么处理中间白棋这块，还有黑棋这一块，还有白棋这一块，这以及黑棋这个子，这四块棋的这样一个走向问题。走过来，再贴，先尖回。那么这个地方呢，白棋仗着自己吃了三个子，这里再抱吃一个，死活呢暂且不受你黑棋威胁。黑棋先把这个交换掉，确保脚上的这个安稳。作为白棋来说，从这一带开始行棋到这里，可以说进程上来看是完全在白棋的这个掌控当中，也可以看得出来白棋的这个招法是行云流水。黑棋接住，白棋不仅要做活，同时还是要强调你没有连回去。所以我们棋友们可以看得出来啊，这个高手在这种双方两军交战的时候啊，这种断点啊，切断和连接是非常重要的。这一点其实我个人的经验也是如此啊，在这个作战的时候啊，
你一旦把对方断开了以后，让他不可能一手棋再完整的连回去，那么他就需要花更多的手术来完成，或者说把自己走好。那么这其中呢，就关系到一个子效的问题了。实战呢，黑棋吃将下，先把这个连回来，飞一下。这个局部啊，对于这个黑棋来说，其实没有别的办法，但是呢，也确实比较头疼。这一家呢，这个局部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情况。这个以后啊，白棋这里一侯，黑棋你如果做眼，我这走完了以后一锦气，对于白棋来说是。有一个缓一气劫这样打，那么虽然黑棋是黑有力的缓一气劫，但是这毕竟是黑棋的角，黑棋的目数更多，所以也就是说黑棋的负担更大。白棋留着这样的一个给黑棋造成的隐患，然后转头把这边走过来，依照是下得非常的清楚，那么不在这些细小的局部、啊、做过多不明确的纠缠，而是先把这个棋局走向这个简明化，自己搬一个黑棋，如果搬这边的话被断也不行，走这个黑白棋再一挖，这都是白棋之前预知好的这样一个变化。然后走过来，爬就顶住，其实我们看到这个第五局啊，两位对局者的这个胜负啊也是相当，那么这十盘棋当中啊，最终是吃香下以6-4这样的一个优势啊，稍稍的占优，那么但是也不仅仅就以此就代表吃香下的这个水平比范希平高，因为这两位国手确实是各有所长，那么仅凭十盘棋就来断定这个高下的话，那么显然也不是特别客观的。其实作为我们这个观局者来说，也不必过于的去在意这个水平的高低，也正是因为这两位对局者的这种非常相近的这样一个水平，才让我们能够欣赏到如此精彩的这样一个棋局了。实战呢，白棋铺一下交换，然后把这个接回，这样黑棋需要补，走过来，在黑棋做活左边的同时，中间的这块棋就出现了一些问题，白棋继续乘胜追击。相比前面几盘棋来说，似乎这盘棋对于白棋的这个发挥更加的顺畅。我们从前面几盘棋可以看出来，一旦一方有优势的话，还有可能被翻盘，或者这个局势还有很多不够简明的地方，但这盘棋白棋的这个掌控能力非常之强，至此呢都完全在白棋的这个掌握之中。从这个交换了黑棋断了之后，可以看到白棋吃三个活边上，然后留了一个缓一气劫，再把这边突围，以至于现在中间小尖过来攻击你黑棋。显然如果这个棋被吃掉，这个黑棋就不用玩了。我们可以看到白棋的目数，这里1、2、3、4、8目、18、19、21、22目、22目，这里大概有25的话，27、29、31、30、32左右、32、38、40，
43目，白棋如果说不算这个子的话，全盘大概43目左右，那这块棋应该不能算黑棋的空，那就1、2、3、4、5、6、7、8，就是11、12、13、14、15。15、17、18、19、20，20的话，1、2、3，可以看得出来，白棋现在盘面上，光从目数来看就已经优势有10目棋，至少10目强了。那么，同时黑棋还有这样一块孤棋，这显然是白棋一个非常乐观的局面。但是，黑棋这次并没有放松自己对于这个棋的这样一个想要去逆转的这样一种状态，靠断最狠的下法。因为我们要注意这个棋呢，如果说冲的时候白棋是只能提的，如果你接住这里被黑棋一扑，这个棋可能马上攻守就逆转了。所以之所以有这样的一个交换在这里呢，黑棋才敢如此强硬的靠断。打吃一下，上面再一打吃，补了回来，把这个中间这块棋彻底的走活。那么这两下交换是作为被黑棋这样打过来之后的这种便宜，因为一旦你活了之后，这个子就变得不是棋精了。所以在这些细节方面的处理，我们可以感受到高手是下得非常的清楚啊。去打吃，下一扳，白棋把这个长回来。这里呢，黑棋局部是不可能做出两眼了。那么黑棋唯一的这样一个可能性呢，就是把白棋断开。当然，各位不用替白棋担心，白棋已经早已算出了这样的一个结果，那么非常悠哉啊，往这里补一个，补住自己的断点，告诉黑棋，你来吃我，但是我不担心。黑棋冲一下，然后先把这个抱吃回来，这是为后续做准备。如果这个直接杀气的话不行，因为白棋这打了一粒，跟刚才的这个打劫就完全不一样的结果。先补回，这个时候啊，当黑棋补的时候，白棋仍然可以非常大局的拖一手，先把这个又有很大价值的这个飞给走到。这是因为白棋之所以敢如此的这么潇洒啊，他是已经算清了这个局部。如果说你收气，对于黑棋来说，打吃我就接住，那么你走哪边我都挡住，只要这里确保一个眼，那中间你收气我就跟着走，显然是有一个攻活在这里。只要黑棋吃不掉白棋，白棋就大功告成。所以黑的呢要想方设法的灭眼，搬一个，这个白棋吃住，再一扑。这一扑的话，从局部来说也是一种拼搏的方式。如果说白棋提的话，各位棋友注意，如果白棋提，白棋就上当了，因为这样的话黑棋一吃一接再搬，这个棋就出现了什么呢，就是黑棋有眼杀瞎了。这黑棋有一个眼，中间还有两口攻气，白棋不行。那么被黑棋一扑以后怎么办呢？白棋他显然也早已做好了这样的准备，提掉。这个劫可是天下大劫，黑棋不敢轻易的去找别的劫材，那么只能提。因为如果说黑棋跟着硬的话会怎么样呢？白棋一接又变成有眼了，所以似乎下出了一个转换，白棋提过来，黑棋走，这样呢黑棋吃掉了这块棋的目数，但是白棋争得先手，而且把角上活了出来。我们看一下黑棋吃了多少目呢？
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目，二十六、二十七、二八、二九、三十、三一、三二，三十三目棋左右的一个价值。但是刨掉这个脚上的十几目，也就是黑棋说吃了二十目，黑棋吃了二十目棋，那么跟我们刚才形势判断的白棋的这个优势十目棋，但是白棋后续这里的目数我们还没有给白棋算到，所以现在这样的一个转换仍然是白棋优势。紧接着这样的情况轮到了抢尖，但是这个小尖啊看似是在补这个断点，虽然从棋形上来说是一步本手，但是呢从这个棋局的简明程度上来说似乎啊不如从这边行棋。比方说走这个，这也是陈老认为如果说这样下的话，白棋强调你这块棋不活，但是我通过这种方式把自己补好，你在这边做活没关系，我只要强到先手，比方说这个点，比方说把这个挡住，那么这个目数很显然是白棋应该说是一个大优的局面了。实际上呢白棋走在这儿没有直接靠过来的这个下法简明，但是呢仍然是白棋的好局。黑棋跳一个小尖，端上来，这样呢白棋强硬的搂打过来，这个劫即使是作为黑棋这个形势不利的一方啊也不敢贸然的去开劫，因为你一开我一提全盘找什么劫呢，除了这里有一枚劫财可能有两枚以外，但是白棋这边有劫这边也有劫，然后总体看上去这个劫争肯定是黑棋压力更大，因为一旦提过来这黑棋整块棋都不活，所以我们棋迷朋友们一定要注意这个，即使是自己处于不利的一方啊，这个也不能贸然的去行棋，一定是在这个有计算的基础之上来去下棋。那么走这个白棋先提，白棋提间呢也是想看一下你黑棋怎么办，黑棋呢找劫，接着呢白棋扑，这是可以算作是非常轻松的劫材了。这也是黑棋的劫，否则被冲过来。白棋再打，我们刚才说到这里还有一枚劫材，来看一下这个劫争是怎么情况呢？提过来，那这个时候如果黑棋再粘上的话，显然这个棋可能要再继续下去都已经没有什么必要再被白棋一接，这黑棋似乎已经被吃掉了，打不过也没有办法，只能把这个吃回确保自己先活。那么白棋又很愉快的把这个劫打胜了，打胜了这个劫也就意味着黑棋这个脚上这两个子非常的薄，那么同样这块棋这个扳也很大，所以白棋其实这个时候心情是很愉快的，一边呢是这个三三点角的这个价值几十目之大，同样呢这边的这个三三扳角也具有相同的价值，这样的抉择不是一种犯难，而是心情很愉快啊，因为无论走哪一个都是带着这种喜悦的心情，这种优势的这种意识去选择的。
这个棋作为这个白棋一方很快乐，但是作为黑棋一方，可想而知这种非常痛苦的程度啊。再拖过来，尽可能的要最大限度的来搜刮白棋的这个目数。白棋下的很清楚啊，把这个先走过来，再搬。如果说白棋搬这个，黑棋可能就考虑从这边做活。白棋把能够看得清楚的先拿在手里，然后扎钉。白棋下得非常的清楚和简明，也绝不再因为自己的这个优势而进行退让，而是有力有度的这样的一种掌控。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时候其实白棋的这个目数优势有多大呢？我们可以简单的来判断一下啊，这个白棋吃掉了，黑棋有五个子，十、十八、十九、二十二、一二十二目，二十二、二十六、二七、幺八、二九、三十、三一、三二，三十二的话加上四目，三十六、四十、五十、五十二的话六十、六十一目、六十一，这里一二三四五六七十，黑白棋大概有盘面八十目棋了。这个白棋的目数非常之多，而黑棋呢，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三十二四十三十二四十四一四二四三四四四五四六四七四十八五十二五三六三六四六五六七八六七十，大白棋现在至少是盘面十几目的这样一个优势。如果说环棋头的话，我们数一下块数啊，白棋一块、两块、三块、四块、五块，黑棋一块、两块、三块、四块，可能比白棋少还两目棋，但是这两目棋不足以影响胜负。所以其实按照这样的一个情况，如果是我们现代棋手只要保证赢棋，那么可能就这个早早收官就行了。但是实战啊，黑棋白棋仍然是要选择这个加过来这样凶猛的这种下法。这棋首先黑棋不能立，这个被白棋一挖，你打吃完，我这一打了一长你就不对了。如果打这个我粘住一拐你挡不住，如果一横我就打了可以做活，但是问题是这是会形成一个结争啊。作为优势的一方可能想早早的收束完了确保胜利就行了，为什么这个棋还要下这个看不清楚的一个打劫啊？尽管你是可能你已经完全掌握着这个局面，所以以此来揣测啊，或许这是跟我们这种古棋跟现代棋这种计算胜负的方式不一样。那么或许我们的猜测啊，是这十盘当胡十局呢，他们是有这个彩头在内的，就是古人的这个彩棋呢，就是以子为彩数，你赢一个子有多少彩点，大概是这样的一个概念。但是究竟能够获得多少呢？我们不得所知。但至少能够因此能判定的就是，尽可能的将自己的这个胜的这样的一个目数和子力扩大，肯定是会更加的有好处。那么如以这样的一个视角来看的话，也就不难理解白棋为什么在如此之大的优势之下还要下这么看有一些难以把握，但是仍然是在白棋掌控之中的这种结争的下法了。我们可以看到实战呢，白棋走这个提过来产生了一个劫，这个劫是否是白棋有利来看，黑棋显然是要先提劫了，然后轮到白棋找劫。白棋的这个劫材其实要说怎么去找啊，还是
哦，没有拐这个，拐这个是后手。对，他说如何去找这个劫财呢？还是有点讲究的。黑棋也是尽可能的把这个劫啊，让白棋走的少一点。如果说顶住，当然是多一目，但是给白棋多出了一枚劫财。提过来，虽然这个劫无关乎胜负啊，但是我们现在可以再多看一下，看看欣赏一下这个我们古人他们是怎么处理这个劫争的问题。走过来以后，该黑棋找劫。对于这个劫争来说，肯定是黑棋的压力要大过白棋，毕竟黑棋是面对的是一块这个整块棋的死活。冲一个棋，白棋也找这个，双方现在找的都是关乎大龙死活的这种生死的劫财啊。啊，白棋这个棋是打在这儿的，提过来，然后打吃，提掉，再提劫。那么对于黑棋来说，这个劫争似乎不大能够有失败的这种余地。白棋提到这是为了这里多找一枚劫财，走过来。黑棋搬也是劫，否则被渡过了，吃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双方都是找的这个关系到大龙死活的这样一个劫财了，通通都要硬住。现在这个劫究竟谁能够获胜啊，谜底还没有揭晓。那么黑棋这个，白棋也没什么脾气，跟着硬。当白棋提劫的时候呢，黑棋已经全盘啊，刚才已经把双方把这个大龙的这样一个必须要硬的劫财都走掉了。现在当实战黑棋冲的时候，白棋选择了消劫。白棋的判断是，这边虽然可能这个价值40、45、50、60、70、80，大概有20目强的这样一个目数价值，但是白棋把这块棋吃了，这块棋的目数肯定是不止20目的，所以白棋的这笔买卖呢是肯定不会亏的，只会赚。这也正是白棋之所以敢当初啊在这里去大胆开劫的一个主要的原因吧。黑棋把这个补好，最终呢白棋将自己最后一块棋小尖的方式做活。基本上下到这里的话，可以说这个棋非常的局势非常明朗啊。最终这盘棋是白棋以14子半这样大的一个优势获胜，这跟我们刚才的这个形势判断呢也差不多。尽管在中局的时候发生了如此大的一个转换，但也完全在白棋的掌控之中。通盘看下来呢，这盘棋是范希平发挥非常出色的一局，也充分的将这个一代大国手的才华体现得淋漓尽致。那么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今天的棋局呢就为您介绍到这里了，下次再见。